学们，我们来看啊，我把这段把它先注释掉，我们重新来写一个慢函数，来把它放到这，帮我想一想，我们应该怎么来写呢？来，咱们一起来分析分析啊，我们一起来分析分析。我们总共有8个 LED， 这8个 LED 呢，它正好对应的是 P00 然后呢 P01， 然后呢 P02， 这边我就不写了啊，等等等，一直到多少？一直到我们的 P07， 正好对应的是我们8个 LED。那你说 P00 到 P07 不就是 P0 吗？ P0 的空间不就是8位吗？对吧，同学们？哎，其实就是8位。好，咱们就简单意思一下啊，我这个就不画的那么整齐了，总有8位。请大家帮我想一想，如果我们的 P00， 咱把这个上面的数字啊，咱们重新写一遍。P00， 我把 P00 放在这 ，P00， 把 P07 放在这。大家帮我想一想，同学们，我让这个第一个 LED， 这就是我 LED 1，我想让 LED 1这个灯亮了，不就是让这个格子里面显示0吗？其他的灯不亮，不就是这个格子里面全部都是1吗？对不对吗？那你说同学们，我想让 LED 2把它点亮了，其他的都不亮，不就是这个位是0吗？其他的位都是1吗？是不是嘛？其他的位都是1，就是这样的。以此类推，如果想让第3个 LED 亮，不就这位是0吗？其他的位都是1。那我怎么来完成这个效果呢？其实很简单，同学们。假设我们一个变量，我就设置这个变量叫 temp， 我就让它等于什么？等于1。1其实我们用二进制形式来表示，不就是0000，然后0001，对吧？然后我可以怎么做呢？我可以让 P0 不再是 P00 啊，是 P0 等于什么？等于 temp 把它取反，叫按位取反。那我如果按位取反之后，那这些是0的，不就全变成1了吗？那这个是1，不就变成0了吗？那你说这样的情况是不是第一个 LED 是不是就亮了？那你说如果 temp 我给它左移一位，你本来是1嘛，我左移位是不是就是2？2是不是就是0010啊？哎，也就是我们的 temp 如果等于0b 0000，然后0010，如果此时我们把 P0 再给它这个 temp 按位取反 ，P0 再按位取反，那你说不就是1111，然后1101吗？那01是不是就是我们上面写的情况？那是不是第2个灯就亮了呀？哎，这样我大概就能知道这个思路了。好，咱们来试试。来，同学们，我们怎么做呢？首先，我现在这个位置，我来定一个变量。先注意听，我这里面有坑，先注意听。unsigned int， 然后写个 temp 等于1。在我们这个 while 循环里面，我怎么做呢？我让 P0 等于取反 temp， 然后让我们的 temp 左移一位，是吧？哎，给它左移一位。那我是不是要给它延时一下呀 ？delay 100毫秒。延时完了之后，是不是咱们又跑到 while 循环这边来了呀？跑到这边来之后，我是不是又对它进行取反了呀？然后又把 temp 进行左移了呀？咱们要不来试试这个代码？咱们试试看，编一下。哎，是不是有个流水灯效果呀？但是不对呀，怎么这个流水灯效果它怎么就只流动一次呀？
请大家帮我想一想，为什么只流动一次？你说你这个 temp 左移，你不断的左移，左移，是不是这个可能会移出去啊？移出去，这里面是不是就全部变成0000，变成8个0，你再进行取反，是不是就是变成8个1？8个1是不是登记不亮了呀？对吧，同学们？所以我们要做个小判断。我们要做个什么判断呢？你看啊，你左移了，如果你移出去，那可不行啊。如果你移出去的话 ，if 如果 temp 等于0，不就移出去了吗？那不好意思，如果你移出去了，请你再重新还原成等于1。我们就加上这么一句话，我们再来试一试。哎，有这个流水灯效果，哎，它又有流水灯效果，是不是又有流水灯效果？这样是不是就实现了呀？但是同学们，我还是感觉稍微有一点点不对劲啊。咱们这个流水灯流过去之后，怎么总感觉稍微停顿了一会儿，然后再继续有流水灯效果？大家帮我想一想，这是什么原因？请大家帮我想一想是什么原因？好，这个原因出在我们第16行，我们这边有个坑，我故意把这个写成了 int。如果是 int 的话，它是多少位呢？它不是8位，它是16位。16位你这个 temp 是不是移到8位，是不是还会再往前移啊？如果再往前移的话，请问一下，它等于0吗？它可不是等于0，是不是移到前面的这一位，然后再往前再移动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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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不是我们会多延时了800毫秒啊？对吧？这个坑就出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呢，我们可以把这边改进一下，我把这个 int 把它改成掐。如果我改成掐之后，哎，它就变成8位了。我们再来试一次。你看一下，这样是不是就比较顺畅了呀？哎，就是这样的。行，这是我们流水灯的这么一个案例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看一下我这边有没有漏掉的，应该没有漏掉的啊。好，没啥问题啊。